应付积极实现主力。阿门。5、4、3、2、1，好吗？今年因为疫情的影响，其实很多的孩子也都被关在家里，无法出门活动。生活在都市里面的原住民孩子，平常也因为家长工作的忙碌，然后没有机会说好好的陪他们出来享受这个游戏的乐趣。那我们每一年办一个这个上街玩的游戏，一方面希望邀请社区的朋友一起来关心孩子游戏的权利，所以也希望说大家一起来关心这件事情，慢慢的我们一起来营造更快乐的成长环境。这一区主要就是让小朋友用粉笔在那个柏油路上画画，用水彩让小朋友就可以在那个布上面随意他们想画什么都可以。就我们现在主要是让小孩自己做武器，就是体验他们打架游戏的地方。对，然后我们刚才就是这个圈就是举行了相扑争霸赛，对的，然后刚结束。差不多再等一下下，我们会让孩子就有个缓冲，等下会有个板羽球，这边可以让孩子尽情的发泄他们想要在街道上玩乐的地方。我们有竹竿舞，然后后面会有跳绳和那个拔河。未来如果说未来疫情真的相对比较稳定的时候，我一直很期待说我们公部门也能够来一起跟大家合办啊。大家知道今年的去年开始，儿童的游戏权其实受到非常大的压缩。那比如说从5月到10月，整整5个月的时间，儿童游戏场是不开放的，公园是不开放的。大家有没有感觉到孩子的近视加深呢？那所以我们就希望说，只要稍微疫情趋缓一些，只要有机会，我们就让孩子能够上街玩，远离3C， 然后跟阿公阿嬷、爸爸妈妈建立感情这样子。我们69年搬来的，70年大概就落成这样。然后那时候的小孩子大概比我小一点，他们那时候这边很多水田嘛，还可以到田里打滚。然后今天小朋友来更加让他们的回忆所以今天阿公阿嬷非常的开心。课堂上我特别跟这些小朋友说，你们一定要来，因为你们在这可以看到你们阿公阿嬷的智慧。虽然过去我们没有钱去买这些玩具，但是你们的阿公阿嬷用他们的智慧为孩子制作了这些玩具，不像现在都不需要用钱买但是看到今天大家在这里有那种浓浓的人情味。那次这场真的是我的一种荣幸，对不对？看到孩子能不能慢慢的长大，感觉就是越来越兴奋这样子。